它是世界上最昂贵的鱼之一，也是富人餐桌上的钻石。它就是金枪鱼，然而它也是最脆弱的鱼。金枪鱼靠游动让水流过鳃撞击式呼吸，所以它们一生都在游动。一旦被捕捞上岸，就会立马死去。为了保持鱼肉的鲜美，远洋捕捞作业时，渔船都会把捕到的金枪鱼宰杀放血后进行急速冷冻。上岸后，较大的金枪鱼会通过拍卖场流入料理店，制作成刺身供人们享用，而较小的则会被送到工厂加工成罐头。工人们首先会使用电锯将金枪鱼分解成小块，解冻和清洗后推入蒸箱中蒸熟。之后，无菌车间的工人拔除鱼肉中的鱼刺，并切掉鱼肉身上腥味比较重的血和肉。优质的鱼肉则会被工人装入各式各样的包装罐内，最后经过杀菌箱的高温灭菌，就可以包装出货了。